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欢迎继续回来我的首播。我们继续来玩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OK， 我妈在播歌啊。我们今天这次首播有没有出现那个键？没有，没出现了。我们这次吃东西。我们这怎么搞？你赶快跟我讲。嗨赛。哎呀，嗨翻是因为 energy 是5个人，所以它嗨翻就是5。所以他说 energy 的形状是6边形。他有一句歌词是说 energy 的形状是6边形。没事，我还以为。太好了，今天终于真正可以玩。这什么歌？我在。这什么歌？我在那个啦，我在拍首播啦。那怎么？那等下突然有音乐。好，我先讲。很奇怪我不能听。我没有说不能听，就是太尴尬了。猫猫。我没事。我一直找不到合适的人。30分钟。我有事情，等我一下。OK， 我们回来了。
可不可以听啊？还不行啊。现在在开。你先过来吃那个东西，男朋友。嗯，快点呐！等一下。不要。没有不要，是等一下。很棒，中文玩家都不见了。我们播个30分钟，跟上次一样就好了。山菜参加的聚会始终有些不完美。流星花园复出24年后，刚熟悉的流行语旋律再次响起，全场是我了嘿。开演程序，周渝民、朱孝天和吴建豪四人在五月天的演唱会上惊喜现身的那一刻，瞬间勾起大家满满的青春回忆，仿佛又回到了那个热血的青春年代。只是没想到的是，我换装，我去换装没了，算了，不换了。周渝民转型实力派以后，吴建豪依旧活跃在综艺舞台，只有朱孝天则过起了低调的普通生活。唯一可惜的是，在这场盛大的活动中，唯独山菜的随便跟两个人，随便跟一个好友。这个牛肉够吗？超好看的，什么东西呀？不行呀，不要啦！生日送礼物啦！两位啦，不要啦！生日送礼物啦，快礼物啦，冲吃啦！1+1=3啦，说得很好啦，有没有听懂啦？下课啦，要不要报名啦？最好看的，有礼物啦，什么礼物啦？奖励50本啦！有飞仙的，不行了。喂！他说1+1=3呢。屁！那个安心班说1+1=3。那个不是专业安亲班，那个是盗版安亲班。我是谁？我在哪里？你在那？你在那里？你是说错了，你是爹爹，你在哪？你在爹爹。
来吃。快点啦！我们白白浪费了10分钟在这边。算了，你这次不要来玩这个。我们这次来玩，我先换装。你不要烦呐！我们去买这个。赶快赶时间，随便找个东西。背后没有东西，我随便。我找个东西。快点来吃啊！等一下啦！哎呀妈呀！腰部。OK 了。现在还能到28天，这通知永远通知不。我们这次首播，咦？算了，这个就继续这个，随便找几个人破一破啊，谁都可以。哎呀，快一点呐！咦，好友。哦。可以。哎。太多人了，我的好友，哇！我去，他没玩过。听好了没有？我要听歌哎。要不然你就投出去。好，你听。有吧？
个没有兔子脚。棒！快一点，快一点！谢谢你啊！没有。诶，它跳好高。哦，也被捡到喽！接下来是收集皮，快，几点了？我们活到第10天，首播就结束，可恶啊！喂！哦。喂！对不起。你给我们怎么会去吃啊？我妈又在看水。我勒个干！喂！哭啊！喂！里面有狼哦！
哇！快点啊！来了！跟着我！哇！你去那个拿椅子进来坐。喂，等我。妈妈。我要饿死。狼会不会追近你？怕。天上掉下来充电头。我没有阿尔法。先吃完再回来。首播就先到这边，下次再见。